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月13日星期一，这里是赖子聊书129期的第二部分，就是加广的吴伟女士对我采访的第二部分。第一部分说的是对越战争与邓小平改革开放的关系，今天的这部分讲的是越南共产党，看看越共从中越战争中吸取了什么经验教训，又如何把越南变成了经济高速增长的后起之秀。最后预测一下越南经济高速增长将会对东南亚地区和中国南部产生什么样的影响。谢谢大家收看收听，如果喜欢我的节目就请订阅转发和点赞，我们下次节目见。这里面又一个问题就出来了，就是越南的问题。越南现在就是80年代初的中国，只是国家小多了，而中国呢就是80年代初的苏联。那么越南和中国都是社会主义国家，可是当今的越南国内国际情况比80年代中国要好得多，因为越南没有中国共产党的历史包袱，它没有64，他没有文化大革命，他没有大跃进，他也没有土改。土改有，但是那个土改和中国共产党的土改的惨烈程度不能相提并论的。还有一个重要事情，越南没有国家统一问题，可以说是一方面是简单的多，一方面手上也没有那么多血。对，他没那么多血，他有个血的话呢，就是越南战争，河内和西贡之间的战争，但是河内彻底把西贡摧毁了，西贡不可能再有一个越南共和国，不可能的事情了。所以说越南呢，他没有中国共产党遇到的现实的困难问题，也没有他历史问题，就是沾那么多的血。所以说呢，现在30年河东30年河西了哈，中国大陆在陷入了越来越大的麻烦中，因为它的外部条件，它经济发展的外部条件、内部条件都没有了。可是呢，越南呢，这是一个像旭日东升一样，要比中国在80年代初的水平要高。如果我这么说呢，30年河东30年河西，在70年代末的时候，越南共产党人是雄心勃勃，他搭了苏联的车了，而这个邓小平呢，就借着越南共产党的这个错，通过了对越战争，搭上了美国和西方日本那条车。但是由于邓小平给画这个界限，他邓小平改革的局限性，让中国领导的人呢错过了政治改革的机会，走到今天的内循环的路上去了。越南领导人呢充分吸取了1979年的教训。这个教训在哪呢？这是后来美国一些学者在2000年的时候到越南访问去，那些相当级别的匿名的越共领导人和美国学者讲的，说是呢，我们在78年的时候犯了一个巨大的错误，就是跟苏联结盟。当年是想的通过和苏联结盟，签订苏越军事条约、苏越互助条约，来威慑设置北京，然后呢，让越南腾出手来消灭红色高棉，把柬埔寨放入他的原来的法属印度支那圈子里面。当时越南人一直做这个梦的，就是印度支那联邦，把柬埔寨、老挝放在他的势力范围内，由他的控制的。这个呢，越南河内从胡志明时候就有他的这个野心，他没变过。但是这个呢，和中国地缘利益、安全利益相冲突，所以呢，中国是绝对不允许越南吞并柬埔寨。那么越南在78年的时候呢，就企图以莫斯科联盟的方法来设置北京，干预印度支那，阻止越南进攻柬埔寨。可是呢，79年这场仗向越南表明一点，越南这是后来说他是犯了个错误。第一个错误呢，就是高估了自己在苏联领导人中间的战略价值。当79年这场仗开始了之后，他们意识到没有任何一个国家会为了越南去和中国打仗。另外一个，他们也低估了中国领导人的决心，中国是绝对不允许越南主导东南亚。
所以他吸取一个教训之后呢，你看到了80年代末的时候，就是阮文林上台之后，越南就开始政策调整，一直调整到了89年，苏联东欧发生变化了，冷战要结束了，这时越南是完全是改弦更张了，想和北京建立关系。那么说呢，要派人来，派武元甲，他和中共领导人非常的熟，而且呢派人到中国驻河内大使馆说，我们以前交恶，这是我们的错，等于是承认错误了。这个时候邓小平就说，好，你承认错就错了嘛，事情过去了。但是邓小平不让越南领导人去北京，跟阮文林说，当时的越共总书记，我可以见你，但是不是在北京见，去成都见去。这个意思就是说，越南你就是我的藩属国，别看你前段时间你跟莫斯科如何联系，你想离开中国的影响力也不可能的。那阮文林也去见了，而且见面之后就说我们错了，等于是越南接受一个原来的类似于中藩关系这样的关系了，中国是这个宗主国，越南是个藩属。这种情况呢是表现是在80年代末和90年代初的情况，可是呢目前两国这么样子发展的趋势来说，这个关系呢30年河东30年河西要变了。越南是往高速发展这个方向往前走，但是它没有国内让它撤走的因素，它也没有国家统一的问题，它完全可以集中精力发展经济，发展各个方面。中国大陆呢却问题缠身，和西方的国家又走成了目前的状况，而且你这个方向调整很难调，所以再过20年，我说再过20年，越南和中国在东南亚的位置呢，甚至在华南的位置就会发生颠倒了。华南，您说的华南是说指的是在云南、广西、广东三个省，是吗？这三个省都会受到越南的影响，对它的直接影响，就是越南的直接影响，云、贵、粤这三省的是经济和社会直接影响的，会影响的非常大。但是不管怎么说，这两个国家的体量是相差非常悬殊的呀。对，就是因为它的相差悬殊，所以它不会成为第二个日本。越南的影响力呢，我估计不会超过这三个省份。另外呢，这是一个动态的，因为中国经济属于往下坡走了，现在看不到底啊。可是越南呢，它是往上升的，无论是它的劳动力的年轻化，它的平均年龄相当年轻的，就是所谓的叫人口红利，越南有的。另外呢，越南的教育水平非常高，越南人又非常的勤快，它与西方国家的联系要比中国大陆密切的多，因为它原来就是法国的殖民地，越南人好学这一点。当年陈赓他们中国军事顾问团刚到越南的时候，就发现越共这些人的教育水平非常高，学东西非常快。这几样加起来，越南是往上走，这个速度非常快，而中国呢，这个下坡速度也会越来越快，一个上一个下。现在你还看不出来，中国体量的确非常大。那么说呢，再过10年，再过20年，体量大，但是你不一定你的收入就高啊。越南现在收入要比中国要低得多，按这么个发展下去，越南的收入几年就会上来，10年左右就会相当的高了。但是您刚才说它不会成为第二个日本，也就是说像当年的中日战争这样的事情是不可能在中国和越南之间，就是越南不可能有那个侵略中国的野心。您是这样讲的？ 我觉得他没有，但他希望自个儿有一个很安全的区域，就是自个儿能够有影响力的地方。越南的本身它的国力就这么大了，而且呢它有更关注的像柬埔寨、老挝这两个，我觉得越南人还是想把它融到自己的影响力范围内。它在中国这方面，它只要能够保持个贸易关系，保持一个看不见的一个势力影响范围，它就挺满意了。但是呢在柬埔寨方向，越南人不会放弃的。他现在承认柬埔寨的独立地位是因为中国的压力，但是当中国力量衰落下去的时候，越南就会抓住这个机会把柬埔寨拉到自己的体系中间，在经济上、财政上面，甚至安全领域加强在柬埔寨的影响力。所以我就说这个中越之间的30年河东30年河西，
从1979年到2010年，这是第一个三十年；从2010年到2040年，这是第二个三十年；到了2040年的时候，中越之间的地位就会相反了。中国和越南现在也是还是有领土争端的，就是在南海。这种情况你觉得在南海争端会怎么发展？越南人这个牌打得非常好，非常谨慎。中国这个牌玩的表面上看的声势很大，但是里面呢问题重重，无论是战略态势上面还是它的财政上面，隐患非常多。一旦到那个点的时候，中国很难维持到现在的军力规模，尤其是海军规模，它维持不下去的。你就说它的海军不但不能发展，而且还会缩小，是这个？而且这个缩小的时候会，它不是个缩小的规模了，它是财力无法维持了，它是 collapse。 现在中国可是财大气粗啊，已经都要上火星了吗？它是乱花钱，它就是因为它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多钱，他开始乱花了。他花这些钱跟他自己的国力跟他的实际需要相差太远了。我来举个例子哈，苏联海军它的造舰规模最高的时候是70年代末、80年代、84、85、86年、87年，都很吓人的。但也就在那个时候，苏联的经济出问题了。海军这个东西是地地道道的时候烧钱的东西，所以这个海军呢，对于北京来说是个巨大的财政负担。可是现在看不出来，只有财政部的那些人负责财政的那些部门能看出海军对于国家财政的压力是多大的。这是中国的海军的方向问题发生错误了。可是越南海军，越南人他非常清楚要什么，应该怎么要。所以你看越南海军，他的船不大，军舰的规模不大，但是呢都很精干。而且他进口的俄罗斯的基洛级潜艇，基洛级潜艇是相当好的一个常规潜艇，而这些潜艇购买来了就是针对解放军海军的。所以现在看来说，在南海上面中国大陆是居绝对优势，和这个周边国家来说是绝对优势。可是呢再过10年20年，尤其20年左右就不敢说了。所以越南人呢充分吸取了1979年这场仗的经验教训，可是呢北京呢把这件事情忘了光光的了。如果他没有忘，现在在公开发表文章上看不出来，或许他们内部有讨论，有文件之类的，但是呢这个不能代替公众的讨论。从目前来说看不出来北京从1979年这场战争中间到底吸取了什么经验教训。那么您觉得作为北京应该从这场战争里吸取什么教训呢？谢谢你这个问题啊。首先一个教训呢，让大家来讨论中越之间发生了什么事情，为什么走到79年。现在这个问题，79年这场战争在北京来说是个禁忌话题。你看到他那些自卫反击战出了一些书，很少出的书里边呢没讲什么事情。换句话说，中华人民共和国和越南民主共和国，后来的越南社会主义共和国，怎么能够从同志变成了敌人？而且打的仗不是偶发的边境冲突，是一场历时10年的战争。为什么走到这儿？首先不是说让北京吸取什么教训，而是呢要北京开放去研究79年战争为什么要打这场仗，是什么原因造成了北京和河内在79年兵戎相见，一直打到了89年年底。没有去研究这场仗，教训就无从谈起了。而现在呢，北京呢连第一次印度支那战争、第二次印度支那战争的原因现在都是忌讳问题。越南和法国之间的战争，还有越南和美国之间的战争，这个研究都是禁忌吗？都是禁忌，就像是朝鲜战争的起因一样。